原来是没有办法。那时候那个高老天已经归空了，那结果他就换出高老天的他那个什么归空的时候，他的那个办的那个法会，连总统很多人都惊到不已。结果他的侄子看到之后就跪下来，他说：“原来是我要亲口，我要求道，我要亲口，我要修道。为什么？因为原来我们高家出了大菩萨，我们高家出了一个圣人。我们整个一贯道在整个历史当中，这个洪流当中，都觉得今天大家听，有人讲说他们听见，很多人说他办得很好，就很了不起。师父归空没有多久，就有家属师出现了。我看到我们道长在春季大典写的序文里面，他很伤心，边写边流泪。三财乱开沙盘，什么地方是机械，什么地方是机械，在什么地方，什么是真